我即便理解了，但我还是会卡到，我就不认同啊，为什么我要接受？我知道我们是两个如此不同的人，不是如此不好的人，所以呢，我就要变成是我要合理化他所有的事情，但好像似乎不是这样子。我知道人不容易改变，但我还是希望他知道，就很常这样子嘛。就我知道啊，这件事不容易变啊，但我就想跟你说嘛。我跟你在坚持上的不同，就是各有立场而已。对，不是因为谁是十恶不赦的人，但是有些时候不同的点就是会造成伤害。欢迎来到人生解扣方程式，我是节目主持人 Jaco。今天很开心又再次邀请到我的好朋友小欧。Hello， 大家好，我又来了啊！我今天想要跟老师请教几个关系相处上的一个问题。是我整理了3个我们都知道但却很难做到的几件事情，而且这些东西都是可能也是网络上常听到的几句话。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都知道我们要理解对方的行为就好，我们不用认同对方。但事实上，这件事情要做到还是很难的一件事。我即便理解了，但我还是会卡到，我就不认同啊！为什么我要接受？比方说，我是很可以理解我的另外一半，他那该死的袜子一定要乱丢在那些地方。对，就是他要有一个艺术家的态度。对，一定要挂在那个汤锅的旁边，对不对？我可以理解他是一个如此不羁的个性，但是我又很难认同。好 ，OK， 所以其实刚刚举的那一个例子指的是什么？指的是其实那是一个共同的课题，就是说，因为在这件事情上面，它其实是这件事改或不改会影响到2个人。你说一方要把袜子整理好，一方要接受那一个袜子就挂在那边的这个。对，因为比方说袜子挂在食物的旁边，那这个时候它是不是就有卫生的影响，也有健康的疑虑？也因为对我来讲，我看到这一些，我觉得其实是有风险的，家里又有小孩子，甚至还有一个这个会影响小孩子的生活习惯的培养，所以我觉得这件事它影响的范围很大，因此我可以理解你认为这件事没那么重要的原因，可是我仍然不认同，那这个是很正常的事啊。可是呢，有一种情况下是我可以理解他的动机，但是我不认同，而这个情况是需要探讨。比方说，我很可以理解我的另外一半，他从收入很高的公司选择换去收入相对低的公司，是因为那边是一个有毒的职场环境，对他而言有毒，而他需要换到另外一间公司来让他调剂自己的身心状态，所以我可以理解这件事，但是我不认同的点是因为这样的话，我的生活品质会因此下降。哦，因为我们2个在一起的。对，而且还有一点哦，那这个家的收入也会减少。对，这不是也是2个人共同的课题吗？对，可是这里就谈到另外一件事是，那共有的责任呢？怎么说？赚钱的责任一定只能靠他吗？对不对？这个家要持续把钱灌注进来，难道这个责任只有他没有我吗？势必有我，对不对？好，那如果也有我的部分，如果我今天在看这件事的视角是，但是因为我的技能够换算成钱的这件事情，以我的职业来看，就没有像他这么有利啊。所以我其实再怎么努力，可能1个月就大概6、7万而已，这就是我尽力的标准了。所以那就应该要换他啊。可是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这件事难的点在于，那为什么我就可以同理我的能力有上限，我却不能同理对方需要有时间调剂他的身心？我很可以理解他需要这一个，但是我不认同。这里他是不是就会带到更多是不只是会影响了谁，还有是我们怎么看待这段关系，而我用怎样的标准在看我自己，我用什么标准在看待对方。最后还有一个比较难的是，我对这段关系在他的身上我附加了多少隐形的期待，而这个隐形的期待就是一种标准，只要他没有满足了，我就会感觉到不对劲。其实就跟你刚刚讲的这一个，对方他想要放弃一个高薪的选择，但我不允许他放弃。对，可是每一个人要做出自己职涯的选择，这件事情在有家庭之后，有小孩子之后，它是一整个家庭的决定，而同时主要决策的人该是谁？不是自己吗？所以他就会变成是，那我能不能接受这件事情？
所以那一个所谓的理解跟不认同，其实背后的考量，就像我刚刚讲的这一些。你是说，其实更多的是我不接受？对，或者是在这个接受之后，有我本来认为不合理的事情，就是我跟他结婚，原本的享受生活这个，但因为你要做这件事情，我就会觉得你很自私，然后因为我期待的这个生活品质，因此就下降。对，所以我觉得这一个所谓的我可以理解你，但是我却很难认同，我不把它看成是一件坏的事情。怎么说？对啊，因为本来我们就不可能认同所有人啊。因为如果每一个人的方方面面的想法你都认同，爸爸的想法你也认同，妈妈的想法你也认同，然后隔壁阿伯的阿姨的想法你也认同，3岁小孩子对于生意的看法你也认同。当我对所有事都认同的时候，代表我的想法有没有一个固有的判断？没办法啦，对，我就不会有一个我个人的观点或坚持立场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本来我们就比较能够做到的是尽可能去理解身旁的人、重要的人，但是呢，我们没有那一个责任或义务必须要认同他们所有的决定。可是下一个比较需要修炼的点才会变成是说，那在理解不认同之后，我怎么看待他们的选择？对啊，因为回到刚刚那个先生的题，他必须要换一间公司去调整他的身心状态，而收入会降，家里的生活品质会掉，这是一个现在大家要共同承担的事。可是不这样，他可能会爆掉。但是我跟他讲了，我理解，但是我更希望的是收入不要掉嘛，对吗？对啊，就是生活品质可以维持啊，因为我工作也可能不稳嘛，我也会担心啊。或小朋友可能因此他没办法去上学啊什么之类的。对啊，好，那如果变成是这个样子，我如何去看待这一个必然得做出的选择？一种思考是这样。那我现在认为比较重要的是什么？比方说，我认为比较重要还是人都会有高低的时候，而我们是一起度过难关的人。所以我不认同你这个决定，但是我支持你。就这一次我挺你。对，或者我觉得这一个支持其实是我们尊重生命的必要性。我说生命总会遇到它特定的情况下，他要做出来的选择。如同我也接纳了我自己，我选了一个赚钱的技能，而这个赚钱的技能目前在这一个领域里面最多只能变现这个数字而已。而且短时间呢还看不到上限。我打比方说 AI 起来之后，有一个产业被冲击的蛮严重的，设计美编啊，行销素材啊，真的有冲击到对不对？那这件事冲击到会不会影响？会啊。所以当我们如果是以着我其实理解啦，但是虽然我不认同，可是我们想想看怎么做，因为最终的目的既然探讨的是对家庭的影响，那我们共同来面对这个问题该怎么解决。这就是我刚刚说的理解但不认同，可是我们怎么看待这件事，跟我选择怎么做。对，那之所以难的点，就是因为刚刚我讲的那些事，你看这一个已经是没有很复杂的题了，我们还切了好几个角来探讨。可是我们回到一个伴侣关系的真实场景，一对夫妻2个人工作很累的，不断在处理小孩子的事情，假日还要在处理可能爸爸妈妈的事，2个人有多少的耐心跟体力跟足够的这一个心力，每次在探讨这些事的时候都可以好好坐下来好好聊天。对，而且我们刚谈的那一个情况还是先生已经是到需要换另外一间公司的时候，那这时候的对谈有办法像我们现在理性分析吗？还是其中一个人如果稳不住，2个人会更容易往下走，就直接崩了。对，所以其实这一个如果我们在修炼我们自己的思考，就是那我之所以理解但不认同，那我怎么去界定责任范围？对不对？我怎么去界定这件事的后果？我怎么去界定整件事？那我们彼此的关系是什么？我们下一步还可以做什么？还有一点，这个或许是有些人在往这个方向想的时候，未必是他习惯或喜欢这样做。就是说呢，我们只要很快的去反思一件事，换成是我要不要每次都改？对，换成是我每次只要别人理解我但不认同我，好，那我立刻改成他认同的样子。感官有点困难。对，所以为什么它很难的原因，是因为这一个情境啊，有太多可能性，你得做出不同的选择，而且每一次的选择，可能你得挪动你的价值观的位置，你得挪动你这次得更重视什么，你得挪动这一次你要牺牲什么。所以我可以理解这个必修的
背后更多的是我知道这个不认同我带来的代价是什么。伴侣关系必修课程，它的这一个所谓的必修，为什么它不是说必学，或者它不是必要技能，而是必修？因为我把修这个字当成是一种修行，它是一种修炼，因为它是一种，就是我们出社会之后，你很多当下都是你只能既有的资源，就过去有限的时间，现在的状态，你得做出一个决定。因为你做不做决定，你怎么做都会有代价，而且那个代价，你只要身边的人没有经历过，你只能自己踹了，所以那一个必修，我觉得它比较像是一个，我们终究都需要修炼这些事，怎么思考，怎么选择，怎么看，怎么理解别人，甚至怎么去界定，以着这一个人而延伸出来的新责任，对不对？或者以着我跟他的相处，现在换我状态不好了。那我怎么去修炼我自己到我想清楚我现在是怎么了，我才有办法好好跟对方说我怎么了，我需要什么，但是你不用帮我做什么，我要安排什么。甚至回到刚刚你讲的这个一开始我们聊的情境，那一个我意识到我需要把我的这个高薪工作停下来的时候，我该怎么跟对方说？那这个必修的过程当中，会不会去整理出我的这个说法，我要怎么顾及到对方的感受，说到对方能够理解，这个理解也很重要。对，很多的时候是我说了，对方不理解。而且因为我觉得还有一点，其实是说你要一个自尊心相对高，我指的自尊心相对高是自我的那一个荣耀的这种感觉，有没有相对高一些？而且他很负责，过往生活、工作、读书都还算顺遂。当有一天他出现这样的心理状态，他要跟别人去讲，这一局我撑不太住。其实这句话不好开口，不好开口啊。对，因为要把他自己过往的这个自尊心全部拉掉。所以，如果我们能够在遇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去留意到说，我觉得不好开口，是因为我怕什么，我要什么，而我担心的是什么。我该如何去理解这些事？因为他理解完这一些之后，才是能够跟另外一个人说，我现在的想法是什么资讯。那我知道可能会产生什么影响，而我权衡之下，如果我崩了，可能影响更大。因此我想要跟你探讨的是什么？对。第二个，我们常常知道但很难做到的一题，也就是常常在网络上探讨说，我知道我跟另外一半，我们是两个如此不同的人，但不是如此不好的人，所以呢，我就要变成是我要合理化他所有的事情，但好像似乎不是这样子。我觉得不同是既定事实，而且几乎放诸四海皆准，对不对？因为我很喜欢一个假设，就是说，因为这个世界不会有相同的两个人，甚至这个是包含我们自己也是。去年的我们跟今年我们会有点不太一样，生病的我们跟没生病的我们会有点不太一样。所以呢，那一个所谓的不同，其实指的是我们内心在衡量这些事情的算法。这个所谓的算法，就是判断依据也好，判断模型也好。打比方说，我现在比较低落，有没有？比较低潮，对自己比较没自信，有一个很好的生意机会来找我谈，我心里可能都会先拒绝掉。为什么？我怕我罩不住。对，所以好状态跟不好状态我也不一样，所以这一个状态影响超多事。可是你说想法会不会不同？也会啊，会，价值观也会有变化嘛。小时候喜欢看卡通，长大之后可能看动画，长大看的卡通比较特别，对不对？对，我们有可能小时候喜欢看的，到长大喜欢看的东西不一样。为什么？因为我们重视的点不一样，所以我需要从不同地方收集资讯来源。所以讲的这些好像都只是讲一个就是大家熟知的生活形态。可是我们谈回来，刚刚你讲的那一个，就是人就是那么的不同，可是不是不好。我觉得它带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启发，就是说我跟你在坚持上的不同，就是各有立场而已。对，不是因为谁是十恶不赦的人，或者是谁这样就是一个 sense 很差的人，我觉得未必。它是带给我们这样一个很好的开拓，而在现实生活里面，它会出现的另外一个挑战就是说，但是有些时候不同的点就是会造成伤害。打比方说，我是一个在谈感情的时候，我会很重视跟家人相处的时间，而且我会很重视大家会有家庭日。但是呢，我选的另外一半，因为他其实从小到大几乎就是
钥匙儿童，所以在他的世界早就很习惯一个人找事做。因为小时候回到家，永远都桌上一张纸条，空白纸条跟100块，那100块就是当天的吃饭钱。小学5、6年级或国1、国2，你回到家就会看到这个画面，100块拿走，写一个名字，出去吃饭。那你要这样的一个人很有家庭日的概念，是不是也不容易，对不对？他想象不到。对，好，所以重点来了哦。当我跟他结婚之后，我需要家庭日，可是呢，他大多时间都在拼工作、拼事业，因为在他的心里，这个世界是很危险的。可是在我的世界，是我结了一个婚，我反而好像我是单身。对，单身的这个感觉很明显，所以那一个不同，我是不是还能够解释成好？好像不太容易。对，就不容易了，因为这里他会跟我期待有点落差。你直接提到那个很重要的关键点，它会跟你心里非常深层的需要，人这一生都会有很深层的需要，被爱跟支持是一个，被看得重要也是一个。对，这也是为什么我会透过用需求角度来理解一个人，因为呢，在这样的关系里面，我跟他的不同，我知道没有不好，但是这一个现象带给我的感受太强烈，因为我需要感觉到这是一个家，我认定需要有一个爱的陪伴，这一些都是重要的。但是呢，我只是跟你说，我也没有要很多，我不是说你事业就要很高，或者是你事业就不要做了，你就当一个普通的准时上下班的人，没有，我没有要求那一些，但是我说的只是能不能1个月至少一个家庭日嘛，对不对？或者你回到家的时候，我们真的多一些时间来聊，为什么连这个都不可以？我知道你不希望或者不习惯或者认为这个不重要，但是我需要啊。那这个时候这样的他是不是还可以那么豁达的说出那一句我知道人都不同啊，没有不好？这个感觉已经到了我们两个对底层的需要不同的情况下，很难达到一个平衡。因为对我的认知来说，我们很难去协调到底是1次、2次、3次，只要没办法达到那个标准，我要怎么去调整？对，所以它就会变成是一种，当我们可以先意识到人一定不同的时候，它可以带来的好处是，我们千万不要只能用自己的标准去解读它。这个标准解读出来的判断也好，你在乎的点也好，你认为的事实也好，你都可以先搁置这一个资讯放在旁边。而另外一个其实告诉我们的比较像是说，那从他的视角，他的需要又是什么？他之所以坚持这样的是什么？是还有一点是这样哦。那刚开始认识的他是不是就是这个样子？对不对？因为刚开始认识他的我是不是这样子？好，可是这里又有人说没有啊，可是总要改变吧，人要成长嘛。对啊。好，那刚刚不是就有说人都不一样吗？他又会回到第二层的想法，就会变成是好。那既然我们都说人都不一样，会不会有些人需要的成长不是这里的成长？有些人需要的价值观改变，他目前着眼点不在这里，甚至有些人需要成长的时间点不是在此时此刻，可能是未来。对，所以当我们真的要放大那一个人都不一样，它有可能是你要放大到这么广的时候，你才会心里就越来越相对轻松一些些。我这样听起来更像是我透过不同的角度来看待这件事情，对，让我比较不会这么钻牛角尖在这个所谓不好的这件事情上。我觉得因为可能我们太在乎那一个需求一定要被满足，对，所以它就会变成是，当我意识到人的不同，我没有把你的坚持看成是一个坏的行为，它可以联动到可能有一些有经验的观众一定知道的事情，就是当我不认为你的行为是错的，我在跟你沟通的时候就不会电你。对，我才不会用一种你怎么会这样的态度来跟他讲，所以他其实还会影响到这件事哦。那也因为会有影响到这件事，他们沟通的方向会不一样。对，因为这个会是一个很重要我们在判断事情的原因。可是呢，往下再来看是究竟这一个我无法接受的事情我该怎么做。好，它就会有几种情况了。第一种情况是我真正需要的那一个家庭日，它是一个必然的，那我就会非常严正的告诉他，现在有小孩这件事势必要安排。你的时间可不可以给我？对，就是我已经理解你不同，那既然你是这样，对不对？可是我会说，因为我认为很重要的点是这样，
我其实也很看重这一个，是因为我希望小孩子有什么，包含我自己也是，我也不藏这件事情。对，所以我希望的是，要么一个选项是我们定一个时间，你预排这个下一次家庭日，但是呢，你拒绝这一个想法，我完全都 OK。这么开放？对，因为你如果拒绝这个想法，完全都 OK 的意思是，我就不会再跟你提这件事。可是呢，我同时也会去思考，那现在眼前的这一个人，实际上他跟我的这一个不同是差距甚大的，而且我好好的跟你说原因，我好好的告诉你我的想法，甚至呢，我知道我理解你，你是不愿意改变的，那我也不改变你认为这件事是必要的。可是我需要跟你探讨的是，这件事对这个家是必要的，因为包含小孩子嘛。可是这一个所谓对这个家是必要的，也不是说我说了算哦，是我的认为嘛。对，好，所以我告诉完你之后，你给我你的回应。但是你如果说不要 ，OK， 那我知道这一个家的形态是这样，我就会再探讨。那以着我需要这一份爱跟支持，有没有其他的方式，我们可以透过小小的安排来调动？对，如果仍然是不行，那就代表对方的想法是什么，很清楚了。好，那我才来思考是，那这样的他我要不要？哇，我可以理解你刚刚讲的必修的那个核心的概念，更像是我可以把所有的这个选择回到我自己身上，就是我知道今天我在看待这件事情时，我已经把所有可能会扭曲的东西还原了，我可以理解你的感受了，我可以知道那我下一步还有哪些事情可以做。如果说我都做了，我也把我该讲都讲清楚了，那就回到我的选择身上。对，而且因为我觉得，当我们在告诉他的时候，其实你说我们心里会不会有怕？我担心他说出我不想要的答案。对，就像这是我一个好朋友教我的。反正就是有人问他一个问题，就类似是说，你觉得我是不是变胖了？然后那一个人回答就是说，你永远不要问你不想要知道答案的问题。当我们提到的是说，我在沟通这些事的时候，对方要告诉我，我也怕他会说出我害怕的答案。我害怕他没有那么重视我。所以为什么是修炼？是因为他的意愿跟他的价值观还有他的坚持，不是我怕或不怕会改变的，而我要修炼的是我敢看这件事情。你说我有勇气直视面对，对，我们得去面对这件事嘛。对，但是你说面对之后是不是一定要走？倒也没有啊。对啊，因为 OK， 那既然他在他的世界里面，家庭观、感情观这一块的比重不是那么靠前，可是他有其他好的地方，我觉得算一算还算划算。OK， 那以后这一个我找其他人，就想办法。对，所以有些人到后来他可能会开始把这一个部分往其他地方扩。可是呢，他找到欣赏对方的点。对，那这个时候他们的关系有可能就会再转换成另外一种身份。但是呢，我得说，这一个人现在这样的选择是我看到他的状态是这样，然后呢，我知道这不是我心里满分的一个结果，但是因为我爱他，所以我觉得这个结果有点遗憾，但这是我的人生，就是有点默默的接受。我曾经有一次在看，不知道在看电影还是看剧的时候，然后它里面谈的事情是一对夫妻，两个人很认真的工作，一个是白领，另外一个就会接一些手工活在做，这样家境还行，两个人各有各的一些喜好，可是大多时间就是做事情，回到家吃个饭这样，有时候吵架，有时候冷战，你说有没有很激烈的爱情？对，或者是说哇很深度的对谈也没有，但这也是一种人生啊。对，我觉得蛮多戏剧作品或者是电影，它其实都不断的在告诉我们，这个世界的活法怎样才叫平静跟幸福，怎样才是度过这一生的姿态，才是适合他们的。我觉得就是答案太多了。所以我之所以不要说用接受，因为接受好像就不得不嘛。对，而是说那是不是他就是人生里面各种不同的朋友在关系里面，在他的时间段里面，这就是他遇到的一个情况。对，那他选择不走，选择走，都是他思考过的。那只要是他思考过的，感受上有点不舒服，可是对他来讲，当下是最好的选择。对，我现在更能够理解你刚刚讲的这个，他真的就是修为了。
我把这件事情看得更开一点，我可以这样理解吗？对，我觉得那一个开应该指的就是说，我们看的切角越来越多啦。对，不是只看说为什么你不给我，就是我不会着眼在这件事情上面。对，因为我觉得有些时候就是中文字很有趣嘛，钻牛角尖是钻那个牛角尖是到一个雷射点嘛。对，可是看开的话，比较像是把那个牛角尖劈开，是这个画面感吗？对，劈开，然后整个开到这边的时候，这里看一下，这里看一下。OK，对。第三个是我们在关系当中很容易知道但做不到的点是，我知道人不容易改变，但我还是希望他知道，就很常这样子嘛。就我知道啊，这件事不容易变啊，但我就想跟你说嘛，比如说爸妈。我知道你很难听进我的话，但我就希望你可以去看医生啊！你为什么不去看医生？因为不好看。我很喜欢你刚刚那一个举例，我第一个想到的念头就是，我也知道人不容易改变，人各有想法，但是为什么你还是不变？这一个问题的本身就已经存在着一个让自己可能会感觉到失望的预设立场在里面。因为人都不容易改变嘛，但是我还是想跟你沟通啊。对啊，我就想跟你说。对啊，我就想跟你说 OK 啊。那如果你的欲望是到说而已，那就 OK 啊。所以因为我的欲望其实不只是说，我还是带着希望你改变。因为我们之前跑过医院，看医生要经历过多少的等待，然后你坐在那边的时候，你不知道什么时候会等到你。我们看医生永远都会遇到一种情况，只差3号就你了。其中1号可以超过1个小时，等到你进去的时候，1分钟就出来了。你说你没有问题，然后你就会觉得哇，这一个时光落差很大。是对，因为这也是最近我老婆跟我聊到这件事，她说到我的时候都很快，我说当然往好处想是幸好到我们都很快，就是没有什么问题，没啥事嘛，对不对？你聊1个小时就危险了。可是也因为看医生不好看嘛，一定有他不愿意的原因。而为什么我们不能去接受别人那一些不愿意的原因，或者针对他不愿意的这一些点，不方便也好，感觉到不舒服、不自在，甚至对这件事有害怕，我们不是去看那些原因，我们哪些事可以帮上忙，而是我们在问的是为什么你不看。这边我可以附和，因为其实我就是这样的个性。我最讨厌看医生，或者是我在看医生的这个路上，假设有人愿意帮我忙的时候，我其实是不太想要接受对方帮忙。比如说像我的牙齿，我的有一颗牙已经掉了，到现在还没去把那牙套装上去。那为什么我没有装？是因为我知道那个牙套装上去要花很大一笔钱。我老婆就说：“你有牙齿有问题，为什么不去看医生？就是你就赶去看看医生。”我最后才跟他讲，我真的内心的考量是因为我知道这个看医生的这个动作会花一大笔钱，而我现在手边没有这笔钱，我不想花。那他就接续着说一句话，就说我可以给你啊。对我来说，我很谢谢你可以给我这件事情，但领不领情是另外一件事，因为我不想要暂时去面对你对我的这个恩惠或者施舍或者这个帮助。我想要自己解决，所以我还是会在一种内心的这个挣扎的过程当中，我想要自己想办法，先让我有自己的自主权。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我是到了一阵子之后，我才发现，我似乎应该让他知道我的顾虑是这些，要不然他永远猜不透我内心有这么多的考量。所以我在有一次的时候就跟他说啊，我的想法是这个。因为我发现有趣的是，大概没过多久之后，他就能够理解我的感受。所以只要他一听到我说牙痛，他以前就说你要去看医生，他现在就是我要给好没事。哇，就是他会知道我的顾虑是这个，然后他也会慢慢知道，好，他知道我的想法啊，那就尊重我。对，因为其实我觉得今天你准备的这3个问题。其实它是一个有联动性的概念在里面，这样，所以我其实思考过一个点是说，为什么其实道理懂的都懂，这句话太多人讲了，只是懂了之后为什么这么难执行？我觉得有些时候光是那一个难执行，都需要花一些力气去想一下，难是难在哪个部分，执行什么，为什么难执行？那什么条件发生就变得可以，什么条件还是不执行会更好？其实我觉得它是一种多元思考的一个成果，
所以也因为这样，我觉得在伴侣关系必修课程这一堂课里面，他为什么要在一开始就先谈到说，我们一定要知道哪些事情会造成我对于对方或对自己的误解，因为你一旦对事件是有误判的，你就会处理完全不一样的事情。可是呢，第二个点是，如果我们今天不先从这种比较容易出现误解的事情，就像刚刚提到那些难的背后，其实很复杂。你说真的，每一个来问我们问题的人，真的都错的是没有来的那一个吗？不是啊，未必啊，就是他的资讯有很多啊。所以如果我们能够去拓宽的是对于人的认识，对于人需求的理解，那我们会有更高限度的是，光是理解加深的时候，误解就减少，对不对？而误解减少，理解加深，会比较自然而然产生少子那一个说，我理解你了，所以你那个细褐不是牙齿痛好啦对，没有，就是它就会变成是说，我理解这件事，你之所以看重的点是哪些点，你的顾虑是什么，而那一个顾虑，我认为在你的心中是重要的。OK， 我接受这件事。其实我觉得关系里面那一个理解，它可以透过相处，你可以自然而然的经验，或者有一些方法是加速你，很像我们看攻略的概念。对，我们对于人性理解的攻略，对车子性能理解的攻略。那当我们明白这些攻略之后，它是帮助你回到你的现实，你会比较容易看到这件事，联想到好像有一个方向可以来解读这一个点。那我就不会只用原本的这一个视角去看原本的事情。那当我们产生新的体会的时候，你就有可能产生新的回应。所以在前半段这一堂课里面，几乎都在帮助学员走过我过去走过的那一段容易误解别人的那些盲区，怎么做才可以理解的时候又有效率又比较精准，最后才是把整个在沟通上面说法也好，然后安排沟通的这一个思考也好，甚至在遇到吵架冷战该怎么能够有一个思路帮你找到说这个点我可以怎么样去化解，透过相处，透过互动，最后才是透过说。当这一些全部把它集结在一堂课的时候，为什么它是必修？因为你自己看我刚刚讲的那些情境，那一些观点，你觉得哪一段关系用不到？都用得到啊。对，所以这个才是我说的为什么我把它命名为必修课程。对，这个是这个概念，因为包含我自己到现在也在修炼啊。你说我会不会有爆炸的时候？会啊，我也会有不理智的时候啊。对，所以我觉得只是我们以前是不理智就会直接到底了，你知道吗？而且我还认为我超理智。好，那今天很感谢小欧跟我们聊了这么多那很期待这一集的内容呢，可以跟大家有多一些不同视角的探讨。而课程的资讯我也会放在影片的叙述栏位，我们就有缘再见哦，拜拜，拜拜。